一起来看一下今天的新奇投稿视频。国家最出名的游戏，美国有英雄联盟，韩国有绝地求生，法国有刺客信条，日本有超级玛丽，芬兰有部落冲突，澳大利亚有水果忍者，瑞典有我的世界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中国有什么呢？这个问题有点简单，小伙伴们你们来回答吧。如果你不知道，双击关注我，我告诉你哟。大哥，大哥你。怎么了？听到敌人的笑声，我有点毛骨悚然。你在哪？你在哪？大哥，咱们组个队吧，我们队就剩我了。你能不能把木乃伊给我穿一下？我抽了。没有，你把衣服脱给我穿一下。我听到笑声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这个敌人不简单，他竟然会用美人计。来，让我们慢慢看一下，他是坚持与努力还是科技。这一波的话，咱们看到他直接垂直射击，然后直接灭中敌人，这绝对是科技，好吧，绝对是，不反驳。虽然很像，但是他不会上线，因为这是特效，有兄弟们切记。看到最后这个，你们害怕不？对了，你们看到过什么奇葩的视频呢？